今天来开箱这个魔术魂的搬家的盲盒，八号，今天刚收到，我也不知道里面有什么，我们就来看看里面有什么吧。哎呀呀呀呀！盲盒。哇，东西还蛮多的，等一下，一箱，好，我们一个一个来看。这个是剪纸的这个 Touch， 这个应该有点年代了吧？2011年出品的，魔术魂出品的剪纸的 DVD， 哦。十招橡皮筋 ，OK， 这个刚好我没有。再来，哦 ，Scale， 这也是魔术魂出品的 DVD， 哦，这个是何信远的，我也没有，刚好。摆在前面，不要太乱，摆在旁边。再来还有Luca Made 的这个，不错Alpha Deck Luca Made， 然后有附一副牌在后面。等一下啊，这个是手册，然后一副这个凤凰牌 ，OK， 不错。好，这个是什么东西啊 ？I am bomb，OK， 一个小人的道具，好。小玩具就对了，已经有四个东西了，再来，吞剑，好，这吞剑一只，吞剑 ，OK， 好，然后这个是。也是一个小道具吧 ，OK， 不知道是什么东西，打开来看看 ，OK， 就是小道具，然后有附说明书，研究，好，再来最后就是这个啦。其他就是纸就空了。OK， 看看这个包成这个样子是什么东西啊？感觉像是扑克牌吧。好，三副扑克牌，看起来蛮酷。Super NOC， 看起来是很漂亮的一副扑克牌，看不到，就是一副扑克牌。然后这也是一副扑克牌。JW， 剪纸出品的扑克牌，那这是谁的？不知道，这
一副又是扑克牌 JAQK。美国的，啊，总共就是这样子，有三副扑克牌，有，你瞧 ，OK， 三副扑克牌，然后小玩具一个，小玩具两个，吞剑一把，吞剑 ，OK， 吞剑。然后这个 Lookjumei 的 Alpha Deck 一组，两片 DVD， DVD 1 DVD 2，就这样子，盲盒。我觉得还不错啊，刚好都是我没有的东西啊。对，我没有买过剪纸的，我也没有买过这个。这个是，哦，有副道具，有副道具，牙线棒的道具。OK， 就这样，开箱完毕。哦，那除了刚刚盲盒之外，这次魔术盒搬家，我还有买了这个。这个黑箱哦，就是一个应该是一个道具箱吧。那因为这个比较大啊，所以我是自己跑去魔术魂总部去拿的。OK， 然后另外我还有买了这一个 Y Coin 硬币组。哎，那就是有，这是仿币啦，我觉得还不错啊。虽然红豆说这个有点生锈，但我觉得看起来就是旧化的硬币啊，反而还蛮漂亮的其实。OK， 这个铜绿是有点多一点。OK。是这样子，但是虽然有一点生锈的感觉，但是我觉得不糟啊。欸，就像是旧化的硬币，而且质量也不错。这个仿的摩根，看看跟真的摩根比一下，差不多啊。欸，觉得算做得不错的，这个是真的。这个是仿的，觉得还不错。好，这次因为魔术魂要搬到南部去啦，所以做了一些特卖啦。那大家知道魔术魂是台湾的自创品牌嘛，然后也过去这些年也发表了很多产品，发表了很多作品。那这个对。刚去这个，昨天去魔术人总部也跟红豆稍微聊了几句啊，听到他对未来的规划，哦，还有很多，很棒的规划哦。那虽然他到南部去了，不过网路无国界嘛，对不对？哦，大家就继续支持吧，好吧？我们台湾的这个魔术品牌，这个魔术人，加油！